来看第十九题哈，它图十三哈，为一个水平放置的制的这个圆柱形密闭容器啊，中间以一个没有摩擦的活塞隔开，活塞右边哈，和这个圆柱形容器的，右边哈，活塞的右边，活塞的右边哈。和呢圆柱形容器的右边以青紫弹簧相连、哦、如这个图了。弹簧符合胡克定律的、哦、自然长度为圆形容柱长的一半、哦、假设呢这个全长是 L 好了，那这就二分之 L， 左方为真空、啊、右方理想气体、哦，起初它的绝对温度哈，这是 T 零啊。若缓慢增加活塞呢，右方理想气体的温度了，把这温度升高，哦，温度升高了。且弹簧力长度不随温度变化，其对应的弹簧伸长量哈为 x， 哦，这是伸长量 x。则 XT 的关系最接近哪个图了？好，我们知道说哈，这个压力哈 PV 啊是等于那个 nRT 的。啊 P 的话什么呢 ？P 的话是那个压力，所以 P 的话等于啥？等于是 F 哈。啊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是F 的哈，啊乘以啊乘以这个什么呢？乘以这个面积，除以面积啊，除以面积啊 A 啊 ，PV， 啊再乘以多少呢 ？P 是 F 除以 A 嘛 ，V 的话是 A 哈，啊乘以多少？乘以那个 X。不过这 X 的话哈，如果这里有理想气体的话哈。二分之 L 应该是在这边的，哦，这二分之 L 应该在这边，哦，那一开始的话它就有推力了嘛，所以它一开始就有伸长量，好、哦，啊 A 的话呢，啊乘以多少？乘以这个长度，长度的话哈、哦，应该多少呢？应该是 L， 应该是 X 啊。X 哈、啊，减掉了，减掉延长度是 O Z 的，应该是 X 哈，伸长量，哦，应该是什么呢？应该是 O Z L 加上了，加上伸长量，伸长量是 X 嘛，哦，这个图是伸长量跟温度的关系啊，所以这长度哈、哦，应该是，应该吧，应该是 O Z L 哈。加上 x， 也就这是 x 加上呢二分之 l， 二分之 l， 啊这是等啊，这是等于那个 nRT， 那也可以消掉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哈，那 f 等于多少？我们知道 f 哈是等于那个 k 啊乘以 x，k 乘以 x。x 的话是伸长量，所以变成了，变成是 kx， 啊再乘以 x， 加上二分之 l， 啊这等于 nRT， 好、哦、x 是伸长量，我们看啊，对应的弹簧伸长量 x 对了 ，x 伸长量，所以的话哈，它温度哈。它跟 x 的话有这样的关系啊，也就是说 x 平方哈、哦、加上二分之一 lx 等于多少呢？我把 k 除过来 ，k 分之 nRT 啊，它这上是常数，所以的话哈、哦，如果我把 t 当 y 轴哈、哦，把 x 当什么？当 x 轴的话，往这边看哈、哦，应该是一个抛物线。所以只有丙跟丁这两个有可能，其他直线不可能。哦，如果我 t 当 y，
啊，这是 x 的话，这样看的话应该抛物线，所以丙跟丁有。那再来我们来检验一下哈，当你呢温度是 T 0的时候哈，温度是 T 0的时候，一开始就有伸长量了。好啊，但是呢，这个哈，这个一开始没有伸长量，因为哈，一开始的话就有气体压力了嘛，所以它就有伸长量了。那丁也是不可能的，丁他说一开始哈温度哈等于 T 0的时候，他说伸长量等于零，不对了 ，T 等于零的时候它有伸长量。好啊，所以呢，最后的话，甲乙哈啊这个戊也不可能，因为它是直线。甲乙戊都不可能啦，只可能是丙跟丁嘛。那现在丁也不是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丁是温度等于 T 0的时候，它没有伸长量，所以只能是丙。所以答案的话应该选丙。所以答案的话哈，应该选丙。那答案应该选 C 啊。好，那伸长量跟 T 的关系是这个关系啊。哦，是这个关系。所以答案的话应该选 C 啊。